瓦公司啊是中德合作是吧？产业合作的一个典范，也是沈阳这个向对外开放是吧？这个一个非常标志性的这样一个外资的这样一个项目。那么华商网这几年发展起来看，对沈阳这个振兴啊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，无论是在这个就业啊、产业规模，我们说贡献 GDP 啊，包括这个税收，那么也包括它在新能源汽车啊，在这个技术创新方面都起到一个重要的一个引领作用。